B 华为，你看，我们就用sorry， 我们就用这个门把它锁住，它就可以冲撞开来，你知道吗？不然我们就要锁第二层，不够耐。它有第二个大锁，这个只是一个这样上去而已。转过来，转过来。B 啊，你看一。不要看咦，看我耶，笑一下耶，笑一下耶。你先干嘛？在吸，他可以来拿个吸尘器吸地板了。他很会，你好忙哦，你在忙什么？中了吧？你在忙什么？啊、你看你这个玩具都坏掉了。他在忙什么？我在忙这个搬东西，所以带小孩很累。你看，他要扫地，他要吸地板。嗯，好，在我的 YouTube 上面就会有你的一段 video 了。一套要上百万，什么啊？那也值不值得啊？全球首封高级定做婚纱，每套价值上百万。因为这件衣服的蕾丝非常。